嘿，这是哪？哦，好热哦，好想去网咖吹冷气哦。这也是露营区，不行这样。你要快乐一点啊！这也是露营区。我们今天来公司的团建，这些设备都是他提供的，有桌子椅子啊，然后来这边看。今天可以玩这个蹦蹦球，这两个人可以在里面开始这样蹦蹦蹦。然后这边是宠物友善，你看我们就都有带宠物来，一条狗，对，我们都有带宠物来。来这边就像我这种懒人，没有装备，一台车来就好了，因为它都有附露营车。那边就是石门水库，可以看到整个石门水库。哇，你看这个，早上起床就坐在这边冥想，看这个湖景多爽！哎呦，这湖景棒棒。然后在那边，然后那边是滑草的、啊。我已经是360个月的大小孩了，360不能玩那个滑草的。现在它是小车，哎呦，它还有灯呢。对，情侣来的话肯定是这个小车。但是小车外观很可爱啊！来，这里。哦，好凉哦，要求哦。还有冷气，有2张床，2个冷气，然后有小冰箱都有。小冰箱，对，然后洗手台，然后厕所看干净舒适爽。赞。我们来看下大车，靠，还没开冷气。这是大车啊，大车就是床的空间很大，啊有一个自己的小客厅，啊有洗手槽。大车的厕所就干湿分离啊。哎呦，啊舒适，赞哦，你看280、300。它有一个很大的落地窗，很棒。起床就可以看到外面的景。请朋友来在这边秀一下，然后大家可以在那边集合啊。这里是哪里？放在这里好不好？推荐给大家。